人欲罢不能。今天这个碳水肯定是要超标了。一家只吃一道菜，最招牌的那一道，南京贵福龙。我在网上看你们家最招牌的就是那个鱼头泡饭是吧？那给我来一份，多少钱？128。敢用一道菜作为店名的，那这个菜一定是蛮厉害的。我们期待一下，如果是一个大菜的话，128，这个价格应该不算贵。哇，它本来就是可以吃了是吧？对，就可以吃。好嘞，那米饭呢？米饭那个上闻着就挺香的，用的是有机花鲢，半个鱼头半个鱼尾，新鲜现做的，里面配了一些南京特有的皮肚，晶莹剔透的。我们先尝一口这个皮肚，哇，吸满汤汁，在嘴巴里面就爆开了。它这个汤汁味道调得很好，尝一口鱼，鱼肉也很入味，五常大米，这个用的是对的。香。这样泡的话，我估计能吃个5碗，配上青椒、皮肚、香菜，这口菜满足。我觉得2个人过来点这么一个鱼头是足够了。要不说江苏是鱼米之乡呢，鱼头泡饭是这边代表的一个美食。加入特色的酱汁和高汤，慢火炖煮，这个汤汁就很浓郁，再搭配上米饭，让人欲罢不能。今天这个碳水肯定是要超标了。吃完以后，咱们继续下一家。